左腿。膝关节的地方痛。左腿。左腿膝关节的地方痛。我看一阵大火啊，一阵大火在，在栏杆上面，一阵大火啊，这个一阵大火是临界的啊，不是现在的，已经现有的啊，一阵大火啊，在那边啊，一阵大火啊，临界的啊，然后加上龙啊啊，一下子那边风水就变好了啊，一下子风水变好了啊，好，这是江苏南通南山那边啊，整一下子风水变好了，好啊，知道了，知道了，好，再见，再见。